又回来啦，然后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那个舞蹈九九三，全网既专业又有颜值的舞蹈频道。然后这么可爱，这会儿不跳可爱的了，这会儿给大家跳三个古风舞。对，第一首先给大家跳一个《稻江行》，然后第三首歌大家想看什么歌的古风舞都可以扣在公屏上，然后我就选一个哥哥跳，不是选一个哥哥说的那个舞跳。对对对，在想什么呢？然后今天先给大家跳一个《稻江行》，谢谢姐夫。然后大家喜欢主播的话呢，就一定要记得点点关注，手机用户点点左上角橙色爱心，电脑用户呢勾一勾下角直播时通知。然后大家把我们那个五星五秀嗨翻天的那个预约都预约一下。对，那个嗓子有点十面埋伏，有没有？我跳第三首歌的时候你扣吧，好不好？前两首我先热个身，怎么样？先给大家跳一个《稻江行》，就我最近特别喜欢的一首歌。接过九重城关，我坐下马正酣，看那轻飘飘的衣摆，正擦肩把裙掀，踏遍塞江柳岸，借刀光做船帆，远路水尽透了断山，大道睥睨四眼，春风素雪多年，我与虎谋早餐，拎着钓叟的鱼线，问卧龙几两钱，蜀中把雨连绵，关外横尸遍野，你的笑像一条恶犬，撞乱了我心弦。春宵艳阳天，待到梦醒时分睁眼，铁甲寒意凛冽，夙愿只隔一间，故乡近似天边，不知何人千丈梦仙，我彷徨不可前，春风素雪多年，虎谋早餐，拎着钓叟的鱼线，问卧龙几两钱，蜀中大雨连绵，关外横尸遍野，你的笑像一条恶犬，撞乱我心弦，烽烟万里如弦，只群雄下酒宴，谢绝策勋十二转，想为你切一餐，入巷间吃汤面，笑看窗边飞雪，曲腰间明珠看山雀，立琵琶于庭前。入巷间吃汤面，笑看窗边飞雪，曲腰间明珠弹山雀，立琵琶于庭前。第一支舞给大家跳完了，然后大家喜欢我的话呢，就记得点点关注。这首歌，刚刚那首歌名字叫《稻江行》，对。然后第二首歌呢，给大家跳一个，不辛苦。第二首歌，我觉得跳古典舞是一个很享受的事情，对。然后。
下一支舞给大家跳一个浪人琵琶吧，跳一个嗨一点的。然后第三支歌大家就想听什么歌就扣在公屏上，喜欢我的话就记得点点关注，对手机用户点点左上角橙子爱心，电脑用户勾勾下角直播室通知。对，我感冒了但是还好，对，还能跳，不能跳的时候我就给大家唱歌了然后这个下一个舞给大家跳一个浪人琵琶，大家可以把我那个左屏幕正下方那个小星星点一下啊。对，然后给大家跳啥来着，那个浪人琵琶对吧。沙山的花灯在搭在你家，你眉间如何微浪迹天涯，微博抛笔画茶和你有些不搭，气氛开始有一点尴尬，你腼腆一笑竟如此融洽，我情不自禁会为你牵挂，什么时代早已经不想回家，你微微一笑蝴蝶为你寻到临摹精妙，不知道该干嘛，你不朽模样竟千变万化，一壶好酒瞬间夜的微扬，独自品尝这大把好时光，夜深人静略显一丝凄凉，痛的行走微醺不已经吗，听着浪人弹得断了弦的琵琶，舞给大家跳完了，然后大家有什么非常想看的古风舞可以扣在公屏上，对，
你们想看什么歌的？比如说《江南夜色》呀，刚有谁说什么歌来着？我忘了。对，最后一首歌你们选《好汉歌》啊，有点难为我了，哥哥。嗯，跳一首《红颜旧》是吗？那就跳一首《红颜旧》吧，这个歌比较，穿一个红衣服吧，下一次会给大家穿红衣服。对，然后跳一个《红颜旧》，好多人选《红颜旧》啊，现在好像比较喜欢这首歌哈，那就来一首《红颜旧》。大家喜欢主播的话呢，就记得点点关注，刘涛版的吧，好吧。嗯，对对，我感冒了，然后我现在声音都变了。大家喜欢主播的话，就记得点点关注，点点我们一麦、二麦、三麦所有主播的关注。也可以把我们那个993的预约通知预约一下。不行，我不说话，都跳舞算了。刘海不是油了，全是汗。西风夜渡寒山雨，家国依稀残梦里，思君不见悲思君，别离难忍忍别离，狼烟烽火何时休，成王败寇尽东流，乐曲已残泪难堪，江山未老红颜旧，人别离故人去，又别离托红颜难去，不知此心有。